停。好多老铁都不相信我会做饭，今儿就给你们露一手，整个小鸡炖蘑菇，用我这新制温的大灶。我这上得厅堂，下得厨房，可不是白来的。给你们小露一手，展示一下我的才艺。开炖，开锅把粉条和蘑菇搁里头。开饭了，我这小鸡炖蘑菇就出锅了，撒点葱花。为了炖这小鸡儿，特意买个锅。先尝尝这味儿咋样啊？先来口酒。尝尝我这个炖的咋样，看这粉条啊，哎呀哎呀好热哦，香是真香啊，也是真热呀，叹口气，舌头还不秃噜皮了，别管了，人生行乐须及时。尝尝肉啊，小块好肉，鸡小腿，还得吃这大锅炖菜，真香，这锅没白置吧啊。爱你们哟，比心。